家好，我是 Casper。最近呢有个企划，就是来升级我的汽车音响啦。在升级完单体与重低音之后，我还是不太满足，所以呢我在网络上发现了一个好东西，那就是这个 X-Round 的 X-Bound。据说呢，它只要接上喇叭与耳机之后呢，就能体验出 VR 级的3D 环绕音效。那我们呢就开始开箱吧 ，Let's go。首先，各位可以看到精美到爆炸的盒子。并且在打开盒子的过程，还可以看到很像音波在动的感觉，是不是很酷啊？然后在盒子的内部可以看到各个按键的说明。打开盒子后，一共会有3样东西：说明书、收纳袋，还有主机本体。收纳袋里面一共有2条线，分别是3.5mm 的传输线，还有是 Micro USB。这个主机的质感也真的是美到翻呐！那我们就赶紧的带到车上去实验一下效果吧。好，那我现在呢已经到我汽车上了。那我现在先来跟大家来介绍一下这部车子有升级过音响的地方。那主要就是把原本的同轴喇叭升级成分音喇叭，然后我还额外新增了一个9寸的超重低音喇叭。没错的，那我现在呢就是要来把这个 X-Round 来接到汽车上啦。那接的方式就是手机它的讯号会从 Input 输入，然后 Output 输出到汽车的 AUX。那我先来把它接上去吧。因为这是 iPhone 嘛，所以会需要一个 Lightning 转3.5的，再把它附的 X-Round 超精美3.5电线接上输入，然后输出的部分输出，好，接上去了。现在呢，我主要是会分成2个部分做测试，一个是听音乐，第二个是看电影。那电影呢，因为版权的关系，所以呢，我会以 YouTube 的预告去聆听。打开 X-Round 有分2个模式，一个是喇叭模式，一个是耳机模式。然后我现在呢，先把它切成喇叭模式，现在是没有开的情况。我就觉得这耳机蛮不错的。原本就不错了，现在把它打开到第一段，第一段是银色的，也是白色的。我觉得变化蛮大的，我觉得好奇怪哦，蛮不错的。但是第一段就是会把音乐的细节给它强化。我来再听一下。第2段，橘色的。好吧，切回来。差很多对不对？差蛮多的。现在来放一个电影预告来听听看，来看个《侏罗纪》好，感觉《侏罗纪》的那个声光效果都比较好。现在是没有开的情况。好，现在开第一段。它的低音变得非常的明显。我要看开橘色的那一段。好有临场感哦！然后恐龙踏的每一步，车子就会震一下。我觉得以后电影可以在车上看，我觉得效果比我家里还要好。没错了，那我现在呢来下一个总结，
那在下总结前呢，我想先跟各位去介绍一下这个东西的使用方式，因为在我第一次做使用的时候，我遇到一个问题，就是发现为什么我使用的时候它的声音会一直破音。然后我原本以为说是这个 X1 的设备有问题，然后结果我上网去 Google 一下，发现说手机的讯号源它只能开差不多最高了70%左右，就是不可以开到讯号让它开到最大，因为这样子会让 X1 它抓不到它的那个音频，它就没有办法去做一些优化了。然后这是我跟各位需要讲的一个问题，因为我自己本身就有遇到。然后呢，使用完 X1 之后呢，我有几个心得想跟大家分享，就是它总共有2个模式嘛，一个是白色的模式跟橘色的模式。那它白色的模式，它主要就是它原本主攻音乐的部分。那我觉得它真的有做到，它可以把音乐的动态范围变得更广，然后高音变得很明显，它的细节变得更多，然后低音也变得很明显的低音这样子。然后我觉得比较不一样的是，在它的橘色的部分，就是电影模式下全部都优化了起来。它会呢有一种你听起来之后，本来原本是那种闷闷的那种感觉，开下去 X1 之后，它变得很广，把你的空间感变大。然后让你的环绕效果变得更强的那种感觉，所以你看电影的时候感觉哇，像刚刚看那个侏罗纪嘛，哇，它整个那种感觉就变得很棒这样子。好，那这就是我这次使用 X1 的心得。那如果呢你喜欢这个产品的话呢，我会把它的购买方式的连结放在我的影片底下。然后如果你喜欢我这支影片的话呢，就欢迎帮我订阅跟分享啦，拜拜。